现在在莆田，下一站呢奔泉州、厦门，大概这个路线吧。但是今天呢，感觉这边温度啊真是高了，出门就发现10几度啊。我刚收拾行李，刚绑好车，准备出发。我现在呢穿的是秋裤套绒裤，然后上身的就是里边2件打底，然后加一个皮里边是棉胆，但是太热了，我得脱了。骑车就是这样，随时都需要增减衣物，以防自己别生病。再脱一件，等冷的时候再接着穿。你看我这皮里边是棉胆的，也是带护具的。准备出发。哎，有雨吗？对，我可以跟你们背雨吗？可以啊。找个安全的地方停下来。从哪过来的？我从泉州过来的，我回宁德。耽误一下。走了啊。拜拜。去加油站上个厕所，买点东西吃。买了点零食吃。北京那边过来的。对对。补充点水分。小姐姐，拜拜，手堵车呀。谢谢，走了。又堵车啦。这个车太牛了。你是要去哪儿？我要去厦门。我也去厦门。你也去厦门？有路过吗？我看你的尾灯，我以为是个小车。哦，这么大一个摩托，一个摩底。对，蒙古。你是大主播。拜拜。好嘞。天冷了，加件棉衣。押金30，我就在这住酒店，还要交押金啊。没事啊，你要出去的时候他可以退啊。1个多小时吧。有预定，加费饭店。终于回来了。哎呦，还得拿包。